呢讲了一下全自动洗衣机进水阀如何检测好坏。这期视频讲解一下的，全自动洗衣机遇到不进水，就是说遇到不进水需要检查哪些故障部位啊？你需要一个排除啊。咱们一起看视频啊。上期视频呢，给大家说了一下子如何简单的呢判断进水阀的进水电池阀好坏。这期视频呢，给大家讲解一下遇到不进水的时候，就是说全自动洗衣机呢不注水的时候，然后呢如何排查这个毛病。这个方法呢很简单，我就是拿一个洗衣机跟你讲的，其实也是一样的。大家看啊，遇到不注水的时候呢，首先呢它引起的故障范围呢，第一个是电脑板呢没有给进水阀提供供电，所以呢进水阀不工作，会引发不注水。第二种情况呢，就是进水阀呢进水电池阀本身损坏。还有一种情况呢，就是这头啊，大家看这个进水阀这头呢是连接到注水管的，这头呢有这个网啊，有时候要堵死了呢，你这个水也进不去那怎么排查呢？很简单，第一步啊，就像上个视频我说的，首先呢你给洗衣机摁到启动模式，然后呢注水。电脑板如果说有输出电压的时候，你仔细听呢，这个进水阀呢会有一些嗡嗡的响声，这时候呢你量一下这两端供电，一般情况下呢供电是正常的。如果你量供电有供电 OK， 电脑板没有任何问题啊，然后呢那么呢就有可能是进水阀本身坏，因为它供电正常不代表它就是正常的。第一呢可能是进水阀本身损坏，第二呢你要看着，因为这头连的注水管呢，你需要看一下这里面这个网呢有没有堵死。这是还有一点呢，就是有可能就是你那个水管的问题啊，水龙，因为这中间呢会连一个注水管连接水龙头的，所以呢你要检查一下，看你那个水龙头是不是有污垢堵死了，水流变小，这都是维修中遇到过的，或者你这根管呢注水管有问题。还有呢就是水压，有些楼房呢比较高，需要2次提水，可能是这个水压不够，你可以换一个时间段来测试一下。一般情况下，反正排除外部故障呢，多数情况呢就是第一呢就是水压的问题，第二就是注水管的问题，第三就是电池阀注水电池阀中间呢这个过滤网堵死了，还有呢就是进水电池阀本身损坏，还有呢就是电脑板坏。这个方法呢都告诉大家了，很简单。一般不注水呢引起不注水的原因呢，多数情况呢都是电池阀损坏啊，或者是像我以上说那些故障啊，极少数呢有电脑板坏的。判断电池阀损坏还是电脑板损坏很简单嘛，通过上个视频也讲了，通过测量供电正常，证明呢电脑板没有问题 OK， 排除一个问题了。剩下呢就是进水电池阀和水管包括水龙头那块的故障，排除一个故障部位呢，是不是你就少换件了？好了，这就是检修方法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